加油加油加油！朱立伦动算，朱立伦动算，朱立伦朱立伦朱立伦动算动算动算，黄如学动算，黄如学动算，如学如学如学动算动算动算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是国家方向的选择，这一次的选举是台湾经济转型的关键，这一次的选举是社会安定力量的展现，这一次的选举是所有沉默声音共同发出来的时候。最近我多了两个绰号，为什么？有人叫我胡五秒，朱主席要我担任主任委员，我去前猜到这个事情，我觉得国民党已经到了危急存亡修，不要再思考，他一开口我就马上答应，好不好？这个样子，你们都是三秒钟，比我还厉害啊！连五秒都不要啊，对不对？另外，也有人昨天给我打了很多电话，说搞了半天你还是胡公投啊，就是在一个像工地一样的、工寮一样的竞选总部努力。我说，哎，重要的不是工地工寮这个总部，重要的是我们盖一个漂亮的大厦给中华民国，好不好？胜利，迎向胜利。国民党的竞选总部要跟大家破冰，我们同志之间有什么冰？我们要在乎的是人民的心中跟我们有没有那块冰，对不对？各种租税、产业、经济等等政策能够来加以调整，来加以改善的话，我们深信，那呢，选对了人，选对了政策，走了对的路线，终究呢，我们一切会在恢复过去的繁荣。大家说对不对？